大家好，我是老船长，他是猪脑袋啊。很多人呐、都在关心谁当选美国的总统啊。当然啦，看起来是川普会连任啊，但是老船长想的跟你们想的不大一样。老船长，你不妨讲讲看啊，哪里不一样？好啊，如果各位愿意听小弟多讲两句的话，我很感谢。我觉得一个人哦，你想要在路上你开的车跟旁边的人不一样，对不对？比如说你想要开双 B 啊，甚至更好的啊，兰博基尼啊、法拉利啊这些名车嘛，那你凭什么？除了你们家很有钱，对不对？你是富二代甚至富三代，否则你要靠自己嘛。对啊，那靠自己上班拿死薪水，不可能开名车啊。但是你如果看到人家开名车，你心里面会怎么想？我一样很努力啊，凭什么？对吧？不要说有些人他还没有车开呢，他还去挤公共汽车啊，挤怎么样捷运啊，骑摩托车啊。你看那个下雨天呐、哎呀，那个空气污染呐、冬天又很冷啊，是吧？为什么？其实你仔细去想哦，有些人对不对？他是因为是刚刚我讲的啊，继承家业什么很有钱，但很多的人呢、他真的是靠自己的努力啊，赚到了怎么样人生的，比如说第一台名车啊，对不对？你不去想人家为什么会有这个买名车的实力，你心中充满了就是抱怨嘛，啊，你觉得你很努力啊，那人家就不努力啊，哎，对呀，老船长，那更不要讲说住豪宅了，对不对？车子已经买不起了，还住豪宅，现在房子多贵啊，是吧？所以我今天就要跟你们哦讲一下，如果你想要开名车，甚至你想要住豪宅，你要脑袋里面想的事情啊，你要跟人家不大一样，因为我说真的啦，谁不努力啊？每天早上大家赶9点钟打卡啊，下班晚上6点钟下班，累得跟狗一样，对不对？每天被上面的人盯啊，被老板骂啊，大家都很努力啊。我觉得社会上努力的很多，你看早上起来大家赶上班，所以不要讲努力这件事情啊，你要讲说你努力的方向跟你的脑袋瓜里面想的事情哦，哎，这个很重要。我曾经啊就讲过很多次了嘛，我们用走的是不会到月球的嘛。我在下面米方法就不对啊，你用走的怎么可能到月球呢？到月球要坐太空船呢，是吧？所以很多的人注定这一生不会有钱的，但是他却妄想啊，他会很有钱，他却嫉妒人家比他有钱，没有错吧？哎，对耶，老船长，你不这样子讲哦，我们真的是哦，现在感觉一语惊醒梦中人。那老船长，你想想看，我们应该要怎么样哦？脑袋要想什么？最起码在股票市场嘛，对不对？我们才能够赚很多的钱，然后我们可以开名车，哎，住豪宅，好啊。那我们讲最简单的例子，如果你有100万，那你如果拿去买名车都不够啊，100万买什么双 B 啊？对不对？买中古的、啊，中古的就不要讲了嘛，还有10万的中古的双 B 的，对不对？我们讲的是新的，好，所以100万是不够买名车的啊，豪宅、厕所都买不起，对不对？那你这个100万要怎么样在股票市场里面操作？哦，每一天只想买一个股票，赚个怎么样1%、2%就赶快跑，是不是？然后呢，一套牢就放在那边不管它了，要等解套，不然的话就唔干，就一输掉20%，最后受不了了，卖掉啊，剩80万了，再去找哪一支？看看哦，大财经台哦，大老师讲什么股票，再买。我相信大部分的投资人都是这样子啊，是吧？
那老船长，我们也很希望买一档股票，然后哇大波段的，对不对？赚它个几倍啊？那我就叫各位，一个股票它不管怎么涨，它就是要很长的一段时间，它才能够涨怎么样1倍2倍嘛。那你的100万几倍以后，你才可以买名车啊，要3、4倍以后啊，是不是？所以你就要去想，我买这档股票，它有没有这样的机会？你第一个要问自己这件事情嘛。你不要买一档股票，对不对？根本没有题材，也没有基本面，技术面也不好，布拉布拉，整个看下来都没有机会。然后你去买干嘛？哦，就因为电视有在报，报纸有在登。我想很多的散户朋友啊，都是这样的心态。所以今天的节目一开始啊，我先带你们怎么样到另外一个世界啊？我讲思想的世界，因为你只有把你的旧思想啊拿掉。到我怎么样跟你们讲的新的思想、新的思维哦，然后你以后呢，在买股票、操作股票的时候，你才有机会开名车、住豪宅，对吧？好，那我们回到现实面啊，因为你再多的想法，你跟现实，哎，不能脱钩吧？你脱钩，你还人家说你在做白日梦，哎，对呀，老船长，所以人家在跟你谈什么川普、拜登谁会当选呢？我觉得那个很 low 啦，真的很 low。那川普当选啊，拜登当选啊，跟你有什么关系啊？对不对？重点是整个大的局势你要看懂。现在看起来是川普会当选啊，我一直以来我在节目上我都说，我认为川普会连任，因为基本上美国人脑袋也不是很清楚了啊。这个总统叫人家把那个清洁剂有没有注射在身体啊？就可以对抗这个新冠肺炎啊，有人照着做死掉了啊，这样子的人还可以连任啊，我也是佩服美国这个国家的人民啊。那你不要讲什么民主国家选贤与能，那个鬼扯淡啊！我从来不信那些东西啊。但是啊，形势比人强哈。我们现在假设川普当选，那么川普啊，我说过他当选意义不大，比较深层的思考是，他当选的话。他跟中国的对抗会继续，对吧？至少他不能马上说：“哎呀，我连任了哈，我现在跟习大大我们两个坐下来怎么样喝下午茶？”神经病啊，对不对？要演你要演久一点啊，所以一开始都还会继续对抗。你们注意去看中共啊，中国“14·5”大会啊，就是说他们要计划未来5年中国要怎么发展。那这一次轮到“14·5”，这个“14·5”哦。的内容，各位去看，摆明了就是怎么样，要做一个准备，跟美国继续对抗。你们要懂这个，这个是很重要。那中国凭什么跟美国对抗？这一次中美贸易战，中国怎么样吃了很大的闷亏？他们左检讨右检讨，他们发现一件事情：靠人靠不住。所以你看华为的下场。所以啊，老共现在毛起来，他们花几10兆砸下去。人家讲有钱能使鬼推磨，我技术不好，我用钱挖高薪，对不对？挖5倍、10倍不行，100倍，我挖怎么样？懂的人来帮我弄。你们觉得可不可以？当然可以啦。我跟你讲，真的是啊，人上班工作什么不是为了钱吗？对不对？好，他这个几10兆砸下去，他要让整个中国的半导体产业，你注意哦，3个字，半导体要怎么样迎头赶上，不靠别人。哎，老船长，你讲这个事情，我们好像有耳闻，有听过哦。对，“14·5”哦，里面一个很重要的精神就在这。好，我让你美国欺负，让你美国打压，对不对？没关系，我不能够让你一直欺负，一直打压，对吧？那怎么办？不是用嘴巴喊呢，钱要扎下去啊！中国大陆别的没有，钱特别多，你知道吗？好，发展半导体产业。那中国发展半导体产业砸了这么多的钱下去，你们就要注意啊，整个全球的半导体产业啊会怎么样蓬勃发展哦？好一阵子的时间呢，就是半导体相关的产业啊会非常的好，比如说。做设备的啊，对不对？做材料的啊，
半导体相关设备跟怎么样材料的，你们要特别去注意啊。那一旦这个趋势形成的时候，相关的个股当然有不少就会怎么样水涨船高。你现在看它是这个价，你再一回头哇，已经上去了。你看我涨了几倍嘞，那个时候你就后悔，你又错过了一次。大家要有一个观念，股票市场一个族群要涨倍数我们常常都有看到，可是都是一段时间以后回过头来看。但是人生有几个机会，像这样的机会，你有没有把握住？一次就好，只要一次。如果你每天脑袋想的就是什么股票要飙，然后你就随着那些投顾老师，他们反正是表演用骗的，你就跟着他们的节奏在走的话，你永远没有机会。你一定要抓到一次。老船长，我们抓不到没关系，想抓到的朋友不要走开。广告过后 ，I will be back。股海茫茫，茫茫股海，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股海老船长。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方向清楚，掌握致富关键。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固德投顾咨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多空双向操作，为您累积财富。金融市场诡谲多变，您需要更全瞻、更专业的团队，带领您避开风险，再创财富巅峰。固德投顾洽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我刚刚讲半导体的相关产业非常多，你不可能全买。你全买，你基本上也就是个猪脑袋嘛，神经病了每一档买0股买1股疯了你要集中火力。我常常跟我投资朋友聊天，我说你们有100万，这个买10万，这个买10万，买10只，那个都是神经病的做法，那个不会有钱表示你根本没有在研究嘛，你就是人家讲什么就乱买嘛。这样的人可以开名车住豪宅，那叫做没有天理。所以你要改变思维，还要改变你的操作习惯跟模式。你要懂得怎么样重压，因为你只有100万老船长，我们常常听人家说鸡蛋不要放在同一个篮子那个是说给巴菲特听的。人家巴菲特几兆的钱在操作，难道全部压一档那把公司都买下来，还剩一大堆分散来买，你只有100万，你分散什么对耶，老船长，怎么没有人跟我们讲？所以很多的人不懂装懂，胡说八道。你100万对于股票市场来讲你砸下去连个声音都听不到明白吗？好，那假如你有100万，你要怎么样来压股票我今天呢我做教学你不要说我叫你买这一档我只是告诉你怎么样去选股，它有这个机会来代号写在脸上不要洗脸没有啦，开玩笑崇越这家公司它是半导体的材料供应商，供应给谁呢？独家代理的有一家叫做日本的，注意看日本有一家叫信越化学，这家公司来照镜。什么叫信越化学？它是日本的怎么样矽晶圆的龙头厂，
凶大的啦，就像台积电一样，在日本的地位。好，那么信越化学它在台湾的独家代理是谁？就是崇越，看到没有？好，那崇越的客户有谁呢？啊，小弟啊，跟你们介绍一下哈，中芯国际啊，对岸啊，晶圆最大的公司叫做中芯国际啊，美光有没有听过啊？在 America 美国的啊，海力士有没有听过？台积电你可能不是很熟，对不对啊？联电呢？这些天王级中的天王级的公司啊，都是崇越的客户。那崇越有接对岸的单啊，那你现在美国打你中国，对不对？那中国的半导体要怎么样？自己要起来扎几十兆。那你做半导体，你不用相关材料啊？当然要，跟谁买？跟台湾呢、啊？它就是供应怎么样？对岸的。所以你有没有看到中芯国际最大间的它的客户啊？现在在拉货，你听得懂吗？不要讲台积电，台积电你们可能比较陌生，不知道这家公司啦。老船长，你真笑啊？对哦，啊，你都知道对不对？你也不用功，也不研究。那老船长啊，他代理信越化学又怎样？日本最大的矽晶圆龙头啊，独家代理又怎样？啊，中芯国际、台积电、联电、美光啊，又怎样？好，你注意看，怎样？导播字拿掉，看清楚啊！怎样？上半年5.5元怎样？看清楚啊！营收怎样？全部都在成长。后面更可怕的趋势要出来。我今天节目一开始讲，未来你要看未来，不要再看什么川普、拜登的都定局了，好不好？要看未来。“14.5”中国“14.5”大会，5年一个计划，对于中国的发展最重要。人家要怎么样自立自强啊？半导体要起来，要跟你美国对抗到底啊！那你不要说中美会战争，那个不在我的分析考虑之内。那你干脆说外星人明天要打来，神经病啊！那样子想，永远都不要操作股票，要发生战争了还操作什么股票啊？对不对？分析不是那样分析的，好不好？战争不在我们分析的范围之内。我们假设没有战争的情况之下，好，是半导体大战的话，那我觉得中国在这一块砸下去那几十兆，台湾的很多厂商啊会雨露均沾呐、所以你们要注意半导体的相关产业啊。但是如果这个半导体的相关产业，比如说低润也是半导体相关产业啊，你做低润有什么用啊？全世界一堆在做啊，那个赚不了多少钱的。这一种独特性的，而且它又独家代理日本最大的矽晶圆哦，而且他刚刚的客户都天王级的，造就了这家公司上半年赚超过半个股本了。这还没结束哦，营收都这样在成长，未来这个我认为会更多啊，因为你听到老船长刚刚讲的嘛，大量的资金灌到这个产业要发展的时候，谁获利最大？就是这种公司啊，做半导体相关那个材料的、啊，对不对？而且可以拿到世界各大厂的怎么样订单，它几乎全包了。那这家公司你们很陌生，对不对？好，你来，重点来了，这里啊又打了2个月的底，看到没有？准备要上去了啊！如果这个公司已经涨到天上，那我就不要讲了嘛。在过去这个将近半年的岁月里面，对不对？它现在终于怎么样走出了这种下降的格局？因为这一段下降套了很多人，他必须要靠2个月的时间把这些套牢的人洗掉。老船长，这是头部。我跟你讲，这不是头部了，因为现在选举已经比较明朗化了。我认为川普会当选，然后呢会走一段。我说过，你们那个放空11月、12月什么选择权期货，等着被嘎死。你看侧标嘛，空头大佬叔还在胡说八道嘛，对不对？
啊，你看他的节目，他们根本就没有期货分析师的牌照，他大盘每天跟你讲崩盘啦，外星人要打来啊，要死啊，都要跌死啊，跌到你生不如死啊，怀疑人生啊，他讲完不用负责任的啊，结果你们看这种人的节目，你去放空期指被嘎死，他说哦，要没有期货分析师证照，我也没有带会员放空期指啊，他空的是股票啊，你要不要死给他看？你们有没有发现哦？很多那种老师他没有期货分析师证照，他就知道这一点，他就故意跟你讲大盘会大涨会大跌，他不用负责任了。你们去相信这种咖，不是咖的咖，对不对？事实证明台北股市怎么样啊？在这一天你去看他的节目，他是不是跟你说要崩盘了，要死了？结果呢又嘎上去了，谁讲得准？老船长啊，我说就在这个区间不会变啊，不会死也不会过啊。那川普当选之后，这个会冲上去啊！我多敲几下，我怕你不知道啊。只有川普当选才会上去，听得懂吗？所以那些空单就等着被嘎死吧，对不对？好，那既然川普当选我认为会上去的话，那你就要注意什么样的股票会冲出去。主流一定是半导体，当然半导体相关产业非常多，电子股一堆啊，摸摸洗啊，你不可能每个都买的情况之下，你要找那个怎么样，真正公司赚钱赚到爆的。你们对这支很陌生啊，对不对？再给你看一次，他今年脚拉拉会赚超过一个股本啊，各位观众，什么叫做超过一个股本？10块啊 ，EPS 如果超过一个股本，超过10块的话。你印象中股价是不是都几百块？你做股票做这么久哦，这家公司赚超过一个股本啊，股价几百块很合理，对不对？非常合理啊，而且未来愿景看好啊，这个内容我就不用再讲了吧？看不看好？你看坏信越吗？你看坏台积电、联电、海力士、美光、中芯国际吗？你不会看坏吧？这些都是看好，这些都是半导体产业啊，对不对？好。你都看好了，对不对？我们认为川普会当选，会走一波啊。你觉得他会不会开始往上走了？会不会？今天洗盘嘛，量缩是买点嘛，看到没有？这种股票，它今天收盘股价才117，它今年脚拉拉赚一个股本以上，你认为有这么便宜的公司吗？你以前看过的公司都是赚一个股本的话，股价起码好几百块啊，甚至上千的，搞不好你都看过啊。这个呢，我们就讲200-300摸摸洗啊。我没有说目标价，我是说你看过 EPS 超过10块的公司，200-300块的摸摸洗啊。我没有说它会到哪里，我不知道，因为主管机关也不能说不能够预测股价，我不知道嘛，因为我书念的少，头脑也不是那么好，但是我会看啊，很多公司 EPS 10块的股价都几百啊，它为什么117？因为大财经还没有报它。你看好啊，这往上走不得了，会到哪我不知道了，不要再问我只知道它今年 EPS 一个股本以上。那这些天王级的公司，信越化学日本第一，中芯、美光、海力士、台积电、联电，这些都是他的客户啊。未来半导体的产业如火如荼要发展了，中美要拼了，你知道吗？它是完全怎么样受惠，两边它都赚了。你今天看到我的节目，你想开名车，你想住豪宅，你把今天我讲的话还有日期都记下来，有一天你回头一看，你就知道。股海老船长的节目会不会让你有这样的机会开名车、住豪宅？感谢大家收看，拜托大家帮我按赞、订阅、分享，我们明天再会，拜拜。本投资公司与所
推荐分期之客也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